更加生活、更加生动的人物的话，确实你得到外面去多走走，哪怕就真的，我现在有点感觉自己像是被困住了哦，然后自己有点像一只囚鸟，就飞不出去，然后被困在宾馆里，然后被困在车上。我那次去录跑男的时候，我就回去有一段路，去前往下一趴的时候，我就把我的车窗打开来，就因为都是节目组的车，然后我就看窗外，我真的就是很想去街上啊走一走，然后去路边摊可能吃一个小路边摊，然后呢跟街上的人交谈一下，然后去那个，但是就是很多不方便，就可能暂时达成不了这样的心愿，对不对？对对，就是因为可能有些粉丝就是喜欢就是跟着你啊，包括随时随地拍的，其实是会影响到自己正常的生活的啊。对，在这边也是要呼吁我们喜欢哲瀚的粉丝宝贝，就是要理性追星，对不对？就是希望大家也可以就是更多的用一些能够让哲瀚感到舒适的方式去喜欢哲瀚。对，因为其实会有很多的公共的就是宣传活动啊，包括品牌活动，大家都能够见到。我觉得，私下追星或者是那种跟车也好，包括是你就是平时生活当中也跟那，包括还要想去曝光家庭住址的一些粉丝，我觉得希望他们能够理智一点吧。对，我觉得因为你干涉到了我正常生活，你无形当中就把我的生活困住，包括我的想法、我的灵感，包括我可能想要去演一个更好的角色，想去寻找新的灵感和新的创意的时候，可能就是因为你们这些举动把我困住了。所以呢，希望我觉得自由是很重要的。对，生命诚可贵。哇哦！我们现场就是突然之间，这个灯光暗了一下哈，我们请工作人员大大调试一下。然后的话呢，我觉得哲瀚刚刚讲的那个非常的重要，在这边呢也是要呼吁我们的就是不管是在直播间的粉丝宝贝，或者我们粉丝宝贝现在可能有很多的好朋友是一起喜欢哲瀚的，我们可以互相奔走相告。希望未来呢，大家真的是可以有更多的这个空间给到哲瀚，然后呢，也通过一些更加理智的方式去表达自己的喜欢。比方说，我觉得哲瀚现在那么优秀，对不对？大家也可以尝试选择一个自己，其实我们刚刚有提到，选择一个自己喜欢的爱的领域，然后在那条路上把自己磨练得越来越好，越来越出色，然后有一天呢，争取自己跟哲瀚可以站在同样一个高度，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选择和做法哈。好的，那么我们今天呢，现场其实是准备了一个小游戏环节，接下来要跟哲瀚来做一个互动小游戏哈。这个名字叫做我演你猜，当然不是我演，是哲瀚来演。那么我们这边呢，会有到一些我们的卡片背后都会有一个关键词，然后呢，我们这些关键词哲瀚现场是可以抽取一下，抽到来猜呢，当然是我们直播间的粉丝宝贝们来猜哈。我们来请哲瀚先选择一下，我们挑一张，看看我们会抽到什么样的题目，然后抽到先不要给大家看，我们看完之后演完再给大家公布，好不好？好，这张好。我们来看，悄悄看一眼。我也可以悄悄看一眼哈。好，大家看一下。好难啊，这个我可以提示大家。应该是那个接触的，我们可以把那个插座，但是现在可能现场我们的灯光有一点点小问题，我们的现场的直播间的粉丝宝宝稍稍等待一下哦，稍稍等待一下。谢谢我们。接头松了，把它插一下就好了。可能是害怕，就是插了这个接口之后，其他的电源会跳走。好，看到现在我们直播间很多粉丝宝贝都在说支持哲瀚，要抵制不理性的追星啊！谢谢你们，非常理智。我们直播间的宝贝，我相信都是很乖的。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这是很给大家一个不理智追星的这个人的一个很温柔的提醒。下次可能就不会这么温柔哦，所以大家要珍惜这个现在的温柔的哲瀚的提醒哈。好，那我们刚才抽到了一张要请哲瀚来现场演绎一下的关键词，先来提示大家一下，是两个字，很难这两个字。还可以。我觉得就是如果
我们可以讲。如果就是有听我新歌的话，哦，这2个字的其中一个字呢是在我的新歌里面有的，然后呢，它第2个字有点不一样。我的歌词里或者看了我那个演出的时候我会有个这个手势。这个手势的时候会连带到这2个关键词吗？对，会连到这个字。哦。然后呢，它是这样的，但是我给它加一点才是这个词。这样的以后，砰。哎，嘣，这是一个什么样的词呢？提醒大家一下，2个字啊，2个字。2个字。来，直播间的粉丝宝贝，如果这个是什么字？大家都打了你的新歌歌名哎，大家都直接打了新歌歌名。不是，不就是歌名。你们没看过我那个 MV 吗？然后那个，你让我的心怎么样呢？这个动作是什么样的2个字呢？这个动作是2个字就一模一样的吗？大家还是在打新的歌？哎，有接近的。对，有接近的，有接近的了，然后有非常接近的了。哎，提示大家一下，不是环绕哦，有人打环抱也不是哦。不是，第1个字就错了，是一个，你让我的心，嘣，那是什么？那是什么？来，我们再看看有没有。哎，有了，我看到正确答案了。来，好像还差1个字。燃，对了。先告诉大家，第1个字燃对了，第2个字嘣，这是什么？嘣，好像就不是燃烧了，对不对？所以如果不是燃烧，第1个字是燃，第2个字是什么呢？哎呀，哲瀚已经说得很明显了。嘣嘣的话是什么样的音效呢？什么样的情况下我们才会用到嘣这样的音效？不是燃爆，燃爆另外一个字，爆的另外一个字。爆什么？哎，已经提示大家到这个地步了啊！我觉得大家可能是有一点点延时，但是我相信应该已经有粉丝宝贝知道正确答案了。不是燃爆，也不是燃烧，所以是燃什么呢？哎，有了，我看有人正确答案了。有人恭喜我们看到有粉丝答对了正确答案，那我们来给大家公布一下。来，我们看一下正确的答案就是燃炸。啊，没错，就是这个燃炸啊！大家有猜对的，非常恭喜我们直播间聪明的宝贝们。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我们一个我觉得很值得安利给大家的一个单品了。就是我们知道啊，哲瀚做演员这个角色做得非常的出色，那在其他领域涉猎也是非常的多，并且都很成功。就像我们刚才粉丝宝贝提问当中提到的内容一样，那想问一下哲瀚是怎么样去做到的呢？就是有很多的领域，但是都可以顾及得到。也没有很多领域啊，大部分都是和艺术相关的一个事情，所以就是说，爱好吧，然后既然是爱好，说明你很热爱的一件事情，自己除了工作最花时间的一件事情，所以都是自己喜欢做的事情，所以都会用心去研究，是的。然后的话呢，如果说啊，在我们这次代言徐福记的产品当中啊，要选择一款产品来表达你想要的生活，你会选哪一款？想要的生活啊，生活我觉得是偶尔在平淡当中需要有点新奇和不一样的一个尝试，我觉得这就是生活当中一点的小惊喜。然后呢，